这就是我们的富阳大宝，大赤鼯鼠，大赤鼯鼠。有。你看我的镜头嘛。有一个灰有黑。你看到我手电筒照它，它有眼睛反光，有没有？有。我们看它什么颜色的？就黑黑的就对了。它刚才飞过去，黑黑一团，没错。对，刚才有看到一张布飞过去的，算你幸运哦。那里吗？所以说今天哦，他确实准时出来上班了哦。可是看起来不是6点半左右就出来了哦。出来打卡吃饭哦。他准备要吃饭了。在哪里？你看到我的荧幕嘛？别一直嚷嚷，你专心的找光源，我的光源在哪里？它明明就不是黑色的，咖啡就有点它是赤咖啡色。对嘛？那你还跟我说它会动啊，会动啊，会动啊，对，它在动啊，没错啊。啊，会动啊。它现在只是休息一下而已。为什么它是点灯？为什么它长得像八字？对，这是我们富阳的大宝，大赤鼯鼠。台湾有3种飞鼠，这是其中一种。大赤鼯鼠哦，这在低海拔常见的大赤鼯鼠，不是只有富阳公园这边才有，其他的比较靠近山边的也都会有哦。在动了，在准备要动了，准备要离开了，准备要离开了。哎，动了。哎，他说我们拍好照了。对，跟他说再见，拜拜。拜拜。